OK，可以，谢谢你的留言。好，那么今天我没有计算有多少家公司出业绩啊？OK，是超过100多、200了，应该有。OK，那么今天也是2月业绩潮的最后一天了啦。那么这边可以给大家一个机会踊跃留言一下，就是你有投资的公司也好，你有兴趣的公司也好哦，在这个2月出的业绩，你满意吗？OK，你满意吗？满意的话可以打一个1号，OK，不满意可以打一个2号，好不好？那么今天我会谈的业绩，具有这个封面大家看到的，包括答案，Adams、Samhain、HBNT，还有CIMB 等等。OK，那么今天我整理的也不多，OK，因为时间也不够。刚好去吃饭。好，那么开始之前，先来讲一讲这个今天股市，我们的马股今天上升有400多只，下跌600多只。那么 KLCI 还是上升的，所以主要是因为这个金融股还有种植相关股是上涨的。那么今天涨最多的还是我们的种植板块，因为上个拜五这个中油期货下跌了一天后，今天又继续上涨，所以现在的 FCPO 应该是6000多，接近7000了。OK，所以我们的中油股今天就是跳舞了。好，那么开始之前，如果你还没有 join 我的 Telegram channel，可以去 description link 里面点击加入我的 Telegram channel，follow Instagram，join 我 Facebook group，还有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那么立场还是要做一个disclaimer，就是这个影片所有的内容和资料仅供参考，还有交易用途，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请大家买卖自负，任何风险及亏损，本人一概不负责。好，第一间公司要来讲的是Andrew，那么 Andrew 如果你是股东的话，今天看到这个业绩应该会有一点点失望，OK，因为他过去3个业绩，他的盈利都是70多、80多 million 的，然后这个季度营业额是不错啦，OK，有破700个 million，但是它盈利跌到只剩下16个 million，OK，那么当然它是有一点点这个one of loss，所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那么 Andrew 今年出这个业绩，它营业额是历史新高。我们先来看一次性盈利哦，Andrew OK，Andrew 这一季你看呢，它的 profit before tax 只有10个 million，然后它 profit after tax 就是 net profit 过后哦。他的 profit 反而涨了，6个 million，也就是讲，如果这个net profit 那边没有一个deferred tax 的话啦，这样他这一季的 profit 就剩下单位数 million 吧，因为可能是8 million、7 million 吧。OK，那么这个季度是有这个一次性盈利，就是之前给多了的 tax deferred tax。OK，今天有补回来，就账面上是一个 gain。然后有一个1.1 million 小小的一个 gain，OK，这样除了有这两个 gain 之外，它也有一些 loss 的，OK，还有一些 loss，forex loss 这个 million，那么最严重的其实是这一个，OK，这边我被被遮掉了，不用紧，我知道是什么来的，这个 inventories written down，因为它有这个存货报销34.4个 million。所以这个季度最严重的其实是因为这个34 million 的这个存货报销，那么它这一个 shutdown 也有这个overhead 的 cost，也有一个15个 million。OK，所以这一些一次性盈利和一次性亏损，我减掉再加回过后，那么这个季度的盈利是66.6个 million。OK，所以这边如果我画上去，OK。如果这边是写66.6个 million 的话，OK，那么看起来就是比较 OK 的，对不对？但是我看回去之前的这一些profit 哦，它里面其实也会有这一些一点点的impairment loss，或者是 inventory shutdown，然后也有这个叫什么shutdown temporary shutdown 的这个 overhead cost，所以这一些 profit 其实讲讲也会更高，OK，就是没有这一那些一次性亏损的话，它会更高，
也就是说，其实这一个 quarter 它的 profit 是真的有比上两三个季度是有跌了的。OK，那么就讲到这一次的营业额历史新高，主要是因为这一个 export 的量增加成长贡献。那么原料上涨对它来讲是有一个负面的影响。OK，它的 operating cost 就增加了，所以这个季度的盈利就有受到影响。那么我个人的理解是这样啦，OK，因为我对于 accounting 的这个知识不能讲是专业哦，OK，我都是后来自己学的，本身也不是读 accounting，所以这一边的profit 可以赚到那么高，OK，是因为他之前 OK 可能是18年、19年、20年的存货，那时候他买进的价格很低，所以在这边。铁价一下子上涨的时候哦，它的那一个差价就会很高。OK，给到我意思吗？但是来到这一年的 Q4 哦，maybe 它这一年 Q4 卖的存货啦，已经是20年、21年了的，所以它20年、21年买进来的货的价钱就没有18、19年的那么高。OK，因为铁价上涨，它要买进的原料价格也会跟着上涨的。OK，所以这个是我一个我个人的对他这个的理解。OK，那么他季报里面是没有这样写的。OK，这个是我自己的理解。好，接下去到这个答案 group，所以答案 group 这一季的业绩 OK 非常亮眼。那么它其实过去三四个季度它的营业盈利都一直在成长。OK，都是表现都是很不错的。那么它有主要是有做两个业务，一个就是种植哦。一个是种植，一个是木材，plywood。OK，那么最近我看到几家做木的公司哦，其实他们的业绩都不错。那么种植股更不用讲了，OK，肯定不错。所以他两个都有做，那么他盈利肯定也是不错的。可是他一出来，他的profit 就是比上个。比上个季度跌了哦，QOQ 退步了，OK，103跌到96个 million，但是营业额是破新高的，那么盈利是历史第二高，它上个季度是营业盈利都破新高，那么其实这一季的盈利是新高，为什么？所以我又要把这个one of loss 还有 one of gain 给大家看了，OK，所以我拿了上个季度的数据来做比较，因为上个季度的营业额跟盈利都是破新高嘛。OK，这个是破新高。OK，那么现在这个 quarter 的这个营业额就破600个 million。OK，也是破新高。Gross profit 去到238个 million 了。OK，那么在上个 quarter 呢，它其实有这个fair value gain on biological asset。OK，这些种植公司哦，他们有很多这些种植的地皮或者是一些asset，就是一些资产，他们会做 valuation 的，所以很多都会有这一个 fair value change。所以上个 quarter 它的营业是它的盈利是破新高，但是里面呢有一点点水分，就是它有这个fair value change 26个 million，然后也有forex gain 2.5个 million。OK，所以最主要这个水分有26 million 的水分。OK，那么我扣掉过后，上个 quarter 的盈利是。74.68个 million，那么这个 quarter 它的盈利96个 million，比上个 quarter 低，但是哦，它其实是有一个19 million 的fair value loss，还接近20个 million，那么 forex gain 1个 million，所以我照样加回去的话，那么它这一个 quarter 的 net profit 其实是高达114.56个 million，OK，所以是。破100 million，然后实际上也是历史新高啦。而可是账面上96个 million 是历史第二高。Okay，所以你想一下啊，如果它这个 quarter 也有 fair value gain 的话，如果啊，OK，如果这个20减29变成加26啊，OK，我假设跟上面一样啊，那么它这个 quarter 的盈利会去到120多个 million。OK，120个 million。OK，这个就是答案的这个业绩，所以这次的业绩其实是很不错的。OK，所以我用 adjusted 过后的 net profit 来算的话，它的盈利其实是 YY 成长了53个 percent。OK，就是成长了一半。
OK，那么答案 group 这个季度它的，OK，我先画一画这个，OK，它 adjusted 大概是114啊，OK，114。好，那么这个季度它讲到它的报告讲到它各个产品的价钱，OK，销售价 YOY 都上涨，它的 CPO 按年上涨63%，这一个 FFB 就是棕榈的果实，按年上涨62%。Plywood 木材的价格也按年上涨44%。OK，那么QOQ 增长主要是因它只是写 CPO 跟这个Fresh Fruit Bunch。OK，这个棕榈果的价格是比上个季度又成长了22%的。那么他没有讲到 plywood，所以 maybe plywood 的价钱的涨幅不大，跟上个季度。OK，那么还有就是答案在上个季度还是一个净债务46.8 million 的公司。那么这个季度呢，因为赚很多钱，那么他这一季已经变成一个净现金77.78 million 的公司啊。好，那么。展望还有讲到，他管理层预计这一个 commodities 的价格会一直保持在高位，持续一段时间。然后他写到 resulting in another year of attractive earnings。OK，就是讲这个2021年是结束了，他预计2022年呢会继续达到一个 attractive 的 earnings。OK，这边我不管怎么翻译，attractive 就是很吸引人的盈利。OK，那么他就没有写。是成长多少？OK，还是用 attractive 来表示。然后还有讲到，如果政府放宽这个外劳的聘请哦，他预测这一个种植 FFB 跟 CPO 的产量就可以增加，然后它盈利也可以继续成长。好，第三家到 HBMT，这间公司我发现蛮多人都想看它的。OK，那么 HBMT 我大概看了一下，它就是做这个precision machining，就是精密零件的。OK，那么它过去这几个季度哦，它的表现其实可以讲是很稳定，因为营业额都是20个 million 左右，盈利都是3个 million、4个 million 左右。好，那么其实它的季报讲到很简单，没有什么资讯给大家更了解它。那么它这一个季度，它就讲到它的营业按季下滑，就是因为它的订单减少了咯。然后这个季度它有0.4 million 的 forex loss。OK，所以你加回去的话，这个季度就大概有3.6 million 的 profit。OK，所以看上去的话，就是跟上个季度是差不多一样的。然后按季也只是跌了一个0.6 million，那么他的展望就写到，他对未来保持谨慎乐观，然后会度过难关，并保持profitability。好，第五家是吗？OK，SP Sadia 是一个应该是马古市值最大的地产公司。OK，SP Sadia，那么他上个 quarter 业绩下滑过后，这一季就很强劲的复苏，然后盈利也超过之前的几个季度，高达123个 million。那么这个盈利是他2018年以来最高的一次。然后我看回他之前的季报，他的 joint ventures 和 associated 公司哦，都是贡献很都是亏损或者只是贡献很少的盈利。那么这个 quarter 它的joint ventures 和 associated 都开始贡献一个比较高的 contribution。那么管理层就为2022年设下一个4 billion 的 sales target。OK，Costa Contract 我看到有人留言讲这个公司，OK 他已经提早帮我讲了。那么Costa Contract 这一季它的营业额也是2018年以来的最高，高达74.9个 million。OK，所以Costa Concrete 的营业额是慢慢在成长。OK，36、49、52、74。那么这一季是有一个11.9 million 的 share based payment expense。OK，如果你听不懂的话，其实就是 ESOS，就是他们给员工用一个比较优惠的价格买自己公司的股票，然后他做这个程序的话，他就要给一些手续费。
所以就会有一个是1.9，所以这个 quarter 是有一个是1.9 million 的share based plan expenses，那么还有1.93 million 的 forex loss。OK，所以如果你把这一个13.8 million 加回去的话，那么它这个 quarter 其实它的 profit 有25到26 million 之间。OK，所以可以讲是蛮不错的业绩。OK，比上几个 quarter 都成长。好，接下去到 AdaMS 这间公司，OK，相信大家都听过这间公司，就是之前跟Dyson 解除合约的这一家 EMS 公司，OK，股价好像连续黎明到2天。OK，那么这一季它的盈利5.5 million，其实全部都是水分，OK，大部分都是水分里面有一个5.09 million 的 reversal of provision，所以这个是一个一次性盈利来的。OK，这个是一个一次性盈利。这个盈利它讲到是因为它跟这个 TMB 有一个官司上面的纠纷，然后获得了一个 claim，OK，就是一个 litigation claim，所以就有一个5.09 million 的这个 provision reversal。所以你扣掉的话，这个 quarter 的盈利其实是不到400千，OK，不到500千。那么他讲到劳工短缺啊，他有正是面临劳工短缺的问题，然后产量下滑了。那么他的 prospect 就有写了很多跟这个Dyson 解除合约的更新，所以他其实他是在去年11月29号的时候，他就正式出这一个 announcement 宣布讲跟 Dyson 解除了合约。那么 Dyson 呢是他。80% 的major customer，就是他 contribute 他整个公司 revenue，接近80%。那么为此呢，管理层就预计他明年的营业额会比今年跌一个40%，然后2023年就是后年再跌一个30%。所以我就去看他2021年的全年的营业额是4.22 billion，所以如果根据他讲的来跌一个40%的话，就会剩下2.53 billion，然后再跌30%的话，那么2023年全年营业额，老板是预计只有1.77 billion 呐。OK，那么管理层也会因为他现在失去了这个大顾客嘛，所以他的工厂或者是原料一下子就没有地方用了。OK，没有地方用了，因为那个大顾客已经不要他的货了，所以现在他已经在做这 cost cutting，还有 downsizing。OK，也就是他要 cut cost，就是把所有的成本减掉，然后把自己的规模缩小，把自己生产能力缩小，因为他不 no longer 需要那么强的那么高的生产能力啊。所以他讲现在呢，他之前50%的存货呢，已经是resell 出去了，然后剩下的他也是在积极的卖给回他的 customer，或者是卖给其他的manufacturer。然后他有讲到，他会关掉他的10间工厂，或者是warehouse，我就加起来总共有10间工厂或者 warehouse，他会停止运作，然后直接就是断租，解除这个租约。OK，所以可以看到，AdaMS 的这个下场真的是蛮可怜哦。因为这个80%的占了他80%营业额的大顾客戴森给他解除合约，OK，所以他整个公司就一下子被逼要缩小了。怎么又来了一次？OK，好，接下去到 Datasonic 这间公司，OK，Datasonic 也跟着这个经济，它的营业盈利也开始回去了，OK，也开始复苏了。那么，他讲到这一个季度主要是由他的 passport 还有 IC 的这一个业务贡献。那么这个季度35.9 million 里面，其中有25.2 million，OK，也就是大概1/3的营业额都是来自 passport 和 IC 这个业务的。那么对比去年同计，也就是这边，去年同计只是有16.7 million 吧，OK，所以这个业务已经是在复苏成长当中啊，那么他的展望就讲到，他有信心，他下个季度可以继续 improve，OK，他的 financial performance 可以继续improve。OK，CIMB 讲真呢，
看这个报告哦，银行的财政报告是最复杂、最难看的。OK，所以其实我本身不是很想去看这些银行的季报，但是我的 Telegram 就有很多人敲完，OK 就讲要这个 CMB 的季报。OK，那么可能是因为它最近这几个 quarter，你可以看到它的营业额盈利都是很大波动了。OK，一下子可以赚2.5 million，OK，然后又可以一下子亏100个 million，然后现在又赚回800多个 million，OK，那么我就用了一样的方式，就是把所有的这些数据列出来给大家看，OK，所以这个也花了我很长的时间，OK，那么我大概跟大家理解讲解一下哦，首先。右边这四个是最新的四个 quarter，那么这个2018年 Q4 我是随便拿以前的一个季度来看的。OK，所以这也给大家知道，CIMB 以前一个 quarter 大概是赚1个 billion 左右，OK 1个 billion 左右，所以我就拿回以前疫情之前完全正常的一个季度，给大家有一个比较的作用。OK，那么你可以看到，首先这一个 Q1 就是2021年3月的，它有一个2.5 billion 的盈利。那么其实是因为这个 quarter 有一个1.15 billion 的 disposal gain，OK，1.16然后是 billion 的 disposal gain 这边。OK，所以我先第一层先扣除这个disposal gain，那么扣除了 disposal gain，大家看这边哦。扣除了 disposal gain，那么它其实过去3个季度它的盈利都是在1个 billion 左右了，就是跟之前是差不多正常了。但是这个 quarter 呢，它的 net profit 不到1个 billion。OK，最新的 quarter 它的net profit 只有860个million，不到1个 billion。所以第二个最大的差别就是 ECL。那么 ECL 华语叫做预期信用损失，OK，很多 bank 都会有这个 ECL expected credit loss。那么跟这个字面上的意思一样，就是只要这个公司或者银行预计以后会亏这一笔钱或者拿不回这笔钱，就要做这个 ECL。那么好像Bank Master 他也有做 ECL，所以这个 ECL 有一点跟这个 impairment loss 是很相似的。OK，所以在这个季度，你可以看到 CIMB 的 ECL 高达1个 billion。OK，高达1.15个 billion。那么我看回它以前正常的 quarter，OK，正常的 quarter，它的 ECL 大概是300个 million 左右啊。OK，有时400个 million、300个 million 这样。OK，就是少过500个 million 了。但是它过去3个季度它的 ECL 都很高。为五六七百个 million，然后这个 quarter 来到了1.15个 billion，那么也就是因为这个ECL 很高，所以这个 quarter 它的盈利才那么少，OK，只有800多个 million，OK，所以如果加回去的话，也就是讲不要看这个 ECL 的话，那么它的盈利其实是蛮不错的，OK，2个 billion，但是不能不看，OK，因为这一个也是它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也可以，所以可以算是一个 loss 或者是一个 expense 吧。OK，所以这个东西还是要看的，还是要看的。OK，所以这边就是给大家看一下 CMB 过去几个 quarter 它数据上面的比较。那么这个 quarter 你问我的话，就是首先所以最主要原因就是 ECL 很高，OK，它 expected credit loss 很高。OK，那么这个季度 CMB 也宣布派息。12.55%的股息，那么这个还没有加进去啊，所以你加了进去，10.44加12.55就是22.99，也就是23。所以23的话，其实就跟它疫情之前每一年派发股息差不多啊。OK，还是低过2526，但是已经回到去疫情之前的水平啊。OK，2020年因为有疫情，所以它只是派了一个4.8%。那么，2021年已经回到去20多线的水平。好，Sandhang 应该是最后一家。
我应该是最后一届了，现在几点？10:18。应该是最后一家，所以 Senhen 这一季公布了营业额、盈利都不错，盈利400多个 million，盈利30个 million。那么按季来看的话，它的营业额成长45%，盈利成长了192%，所以是一个蛮不错的表现。那么它上市到现在其实只出了2份季报。OK，就这2份季报，所以也只有这2个季报比较，所以这2个季报也带给大家看到它的一次性盈利和亏损。那么上个季度它的 profit 只有10个 billion，但是它上个季度有一点点的讲讲 one off loss。OK，1.8 million inventories written down，然后 impairment loss 还有 forex loss，所以你把这加回去，上个 quarter 的这个 net profit 大概是3.4个 million。OK，那么这个 quarter 盈利那么好哦，31个 million 哦，其实是因为里面有6.3 million 的这个 inventories written back，OK，就是 reversal of written down，还有2.1 million 的impairment loss，所以这些 adjust 回去的话，那么这个 quarter 盈利是26个 million。那么 even 是 after adjust 了这些过后，它的盈利还是按季成长100%。OK，那么因为之前我有做过它的 IPO 的 video，所以我有它之前的数据，所以这边给大家看一看。这个是我把2021全年的数据加进去过后，OK，就是它公布了今天这个业绩过后，我们就有了2021全年的数据，所以给大家看一看，这个2021年它跟过去3年整年的数据来做比较，所以2021绝对是一个营业额。盈利破新高的表现，OK，它的营业额破1.4个 billion，然后盈利破65个 million，OK，那么跟过去2年比较，它的 net profit margin 有稍微进步一点点，稍微进步一点，所以它毕竟是卖这个电器的，所以它的profit margin 不会到很高的，OK，4点多个 million，OK，所以这个就是 Senhen 过去4年全年的业绩表现了。那么，如果你有兴趣在网上开一个股票户口，OK，欢迎你PM 或者是 WhatsApp 0173926020，或者是填写这个description 里面的Google Form，那么在 online 就可以开到这个户口了。那么，如果你还没有join 我的 Telegram channel、follow Instagram、join 我 Facebook group，还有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直接按 description 里面的 link 就可以加入了。好，那么今天关于今天业绩的分享就到这边为止。那么最后我来看一看大家的留言，OK，大家的留言。OK，David 讲 Cycom 的表现不错，是吗？我还没有看到 Cycom，OK，我们就来看一看 Cycom 的业绩。Cycom。给 Cycom 可以讲是很稳定，OK，很稳定。它的营业额跟盈利都跟上个 quarter 差不多一样，我真的是差不多一样啊，就差那么一点点吧，就差那么一点点吧。Cyclone 的表现可以讲是蛮不错了。然后他还没有宣布派息，有他宣布派发一个2cent 的股息。OK，那么今天表现到这边，如果觉得这个什么今天的分享到这边，OK，如果你觉得这个直播不错，可以 like、share，还有。